漂亮，太漂亮了。我们要去看石母鱼嘛，对不对？对，今天试着抓抓看。试着抓啊，你为什么要开这台？哦，这是这在我们养殖场哈、哦、是很好的交通工具。交通工具，对，因为我们养殖场都是那种崎岖不平的路嘛。哦，哎，所以这个非常好用。好，对，我们今天就是坐这台，哦，然后去看。等一下啊，为什么有钓竿？因为我的池子里面哈、哦，除了石母鱼之外，还有很多其他的物种。哦，对，所以我们是用钓的，用钓的，用钓的，看能钓中什么。哦，如果没有钓到嘞，跳下去抓、啊。可以啦，他真的不会跳，好不好？上课。OK 的 ，OK 的，好。这位黄大哥啊，自从舍弃高薪回乡养鱼后啊，不同于其他的鱼温，坚持养殖不用药，让石母鱼啊在自然的环境中成长。而且哦，他是台湾第一家获得欧盟认证鱼图标章啊，真的是啊，付出了不少心血啊。当我有这种想法的时候，我被我爸骂得很惨。比如讲，我将鲈鱼顶在裤仔底，将龙胆藏落，伊甲我讲，啊，你个鱼啊，虾啊，拢死了了，拢叫食了了。啊，结果嘞？啊，结果的确，我大概有两三年哦，收无物件，拢直接叫食了。哦。可是我后来就一直研究说，哎、欸，那用什么方法可以让它共存共荣？而不是让它大吃小。哦。对。啊，所以我后来花了大概三五年的时间，研发出我现在这种的共生方式，养殖方式。对，它是这样子的，它这边一般我们像我们今天刚刚去看的地方，它就是什么蛤蟆，有，然后它养石母鱼，他说石母鱼的是工作鱼，石母鱼来吃藻类，让蛤蟆呢就可以生长。其实这边的这个大哥的观念是什么？就是我用不同的鱼种去限制住它的大小跟它的数量，把它丢到里面去，比如说。虾是微生物嘛，然后鱼吃虾嘛，啊，大鱼吃小鱼，嗯，啊，可是你就是让它的大小，比如说你大鱼，它就算要吃，可是有一只这么大的龙胆石斑，跟一只这样子的鲈鱼，它应该吃不下，吃不下，因为太大只嘛，所以它就把龙胆石斑丢进去，它你的鲈鱼就要这么大放进去，如果你的鱼是这么小放进去，就可以吃掉了，然后因为控制它的数量跟控制它的大小。所以在这边，任何的鱼种在这边都可以共生。对，其实就是达到一种所谓的生物的功能性。运用生物多样性来养殖，让鱼温啊更趋近大自然，进而达到平衡共生的效果。哎，不过我想不通哎，里面鱼种那么多，我们又准备了钓竿，是知道可以钓到什么？我们要钓竿，我们今天要钓什么？我们哈，因为像我们现在看到这一池里面有龙胆石斑，龙胆石斑大概有百斤的龙胆石斑。啊，也有十斤的龙胆石斑，看谁的运气好。你就钓百斤龙胆石斑？对对对对对，钓不起来吧？会被拖走吧？试试看。啊？待会我们钓竿要连住胶带哦。因为会被拖走。对，钓竿不能放。哦，先讲好，钓竿不能放。啊，我刚刚讲说唯一的方法自保就钓竿来放掉。哦，不行不行不行，钓竿不能。所以我有带胶带，我们待会铲起来。这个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对。所以我们终于找到石木鱼，终于找到石木鱼了。对，我们可以回去了。你要钓鱼，他跟我说钓小鱼。你看这个鱼钩，我用手比啦，这么手这样子啦。你看这鱼钩是这样，一块肉这么大，我告诉你啊，这块肉你都吃不下去，对不对？这么大一口你吃下去吗？对不对？那你告诉我是要钓什么鱼？小鱼，小鱼。还跟我说要钓小鱼。我们来钓看看有没有布拉鱼。钓布拉鱼。好。好，没关系。好，来来来来，你有钓过龙胆石斑吗？长吗？蛮长的。来，我不太想摸，交给你了。现在哈，大概就是因为你有时候看到我们石母鱼会突然它在吃了嘛，哎，会突然散开，就是龙胆石斑来了，龙胆石斑在底下爆这样子。對哦。啊、它的那个浮标会整个往下沉的很厉害吧？因为既然这么大的鱼，待会你看到浮标不见了，就是它上钩了啊。我们钓鱼的时候常常说要保持安静，但是按照我多年的外景经验，我可以笃定一件事：其实这位大哥啊，他比较搞不清楚状况，好不好？我啊是钓鱼邪神，永远都在共辜。也那个出海去声呐、啊，在探鱼哦，哎，可以跟我们出一下，说每次出去最起码那个斤是六七百斤捞起来的，我们去，哎，不要说六七百斤，一斤都没有，我就是这么衰。
我钓鱼真的就是一个叫天天不应，叫地地不灵的情况啊。黄大哥说他还不信邪，想换个地方钓鱼。哎，中了哦。哎，我这边啊，绑了就好啊。来，这个还小只哦。你真的有钓过鱼啊？我钓的又不是这个。那你就会塞吧。来，黄伟扣烟了。我钓的鳕鱼也没这么大只啊，这又不是船钓。这只不大，这只大概顶过五六斤吧。这个就是你说的龙胆石斑，它有点黄色呢。它的体色，我刚刚有没有跟你讲？对啊，为什么是黄色？好，那我们就活地这一尾。好啊，好。马赫啦，虽然没有钓到百斤的龙胆啊，但好歹也钓到价值极高的五六斤石斑王啊，这对我来说已经是很幸运了。准备开始进行活地处理喽。你记得它现在的体型、体色跟体型，待会活地完之后，它会整个变得完全不一样。真的，会比现在更漂亮。哦，是哦。应该这么讲啊，鱼在捕捞过程当中，它会因为紧迫，所以会导致肉质、肉会硬啊、甜度啊会下降。对，那我们现在做法就是，其实就要针对它脑部让它脑死了。这个就是刺中脑部的反应，嘴巴打开了。那接下来就是放血，把这个主动脉剪开。对。然后接着丢进去里面，让它慢慢血流掉，这样水流掉啊。其实放血的主要功能是，你在捕捞的过程当中，它会因为会累积一些乳酸，对，其实也是会影响它的口感跟肉质。哦，对，其实这样子应该算是比较人道的杀法吧？对，因为这在现在欧盟规定哈，就是我们不管是畜牧或是鱼类都一样，都希望它是用人道的方式去杀它，因为你让它在最短的时间之内，对，感受不到痛苦。哦，对。那你今天如果把它抓起来，在那边挣扎啦，棒子把它打到，对啊，那个这个其实反而是最不人道的，因为毕竟我们还是要养鱼啊，或是钓鱼啊，干嘛？其实就一个我们必须要有这个食物嘛，所以对，在所谓的尊重生命的情况之下，我们还是要吃鱼。所以这样的方式，你一瞬间让它脑死掉了，对，它根本是不痛苦的。像我们国内现在有在推广所谓的欧盟有一种叫 GLUGAP， 那 GAP 它现在在它的管理办法里面就明确的要求说，你必须要对待你的物种，对，是友善的，那不能让它痛苦当中死亡。对，对，它虽然没有规定说你要用什么方法，但是它要举例，比方说电击。让它在瞬间死亡，对，或者是活地，对，因为活地这个方法是从日本，对啊，日本先衍生过来的。那其实它比电击更容易保存鱼获，对，因为它是瞬间在脑部产生作用嘛，让它脑死，对，所以其实这个是世界的趋势。所以那我们台湾目前没有在做的原因是因为太麻烦，你就像一只一只嘛，对，要一只一只弄。那我是目前台湾唯一愿意做这件事情的，可是其实。很多人可能会觉得啊，你一次就一下子就让它挂掉了或怎么样，可是其实这是对它最好的。因为我们还是要吃啊，又不是万一要吃啊，你既然要吃，让它舒服的走。对，而且还莫名其妙了，然后就走掉了。对，你现在在扛摄影机，哎，这举例好像怪怪的，对不对？我们的人说你是台湾唯一的，你的鱼货是给外出口到欧盟去。我现在不是唯一的，因为在我是台湾第一个拿到欧盟认证的，可是这几年我不断的去辅导养殖户。那我现在慢慢的去影响其他的养殖。黄大哥透过智能监测系统，即使人不在鱼温旁啊，还能够远端操控设备跟监控数值，不但是省时省力啊，还能够掌握水质啊，让鱼肉的品质提高，甚至研发出独特的冷风干燥技术，制作出自然熟成的虱目鱼加工品。哎，是的，我们现在就要来准备料理，来看看这个鱼有没有哪边味道不一样啊。我们现在要煎的是龙胆石斑，哦，你想象中的龙胆石斑大概多大？一般来说大概多少？三五十斤，三十斤，三十斤以上才像九斑嘛。好了，三十斤就是大概六十公斤左右，拜拜。三十斤大概是十五公斤左右，对啦，就我切四段，对不对？那我们今天要吃的龙胆石斑，你猜有多大？这是就这么大，一公斤级的龙胆石斑就是要大只才可以吃它的 Q 弹呐，跟它的胶质。对，没错。啊，这个有胶质吗？其实我们一般哈，如果这么小的龙胆石斑，它吃起来口感是很烂的。哦，对。啊，可是
我因为不想要让大家去养三年养五年，对，所以呢，我就特地研发了这一支经过熟成的龙胆，熟成的龙胆石斑，外观完全看不出来，看不出熟成啊。对，这个要吃了才知道。好，光说不练，天桥的把戏啊，没有需要讲你的名字，天桥的把戏啊，进来试试看。OK， 没问题，好不好？好。哦，深受许多饕客们喜欢的龙胆石斑，营养价值相当的高啊。一般料理的方式，它不外乎就是清蒸跟煮汤啊。这个龙胆石斑啊，全身的胶质相当的丰富，鱼刺又少。这次不一样，黄大哥是透过鱼本身的油脂来干煎，这个做法完全可以感受到石斑鱼不一样的口感哦。龙胆石斑现在躺在上面，对，我们先吃别的。OK， 这是什么？这是鲈鱼，鲈鱼下巴，金目鲈，金目鲈的下巴。对，但是这个下巴比较特殊，是有经过熟成。你有熟成跟没有熟成的差异性最大在哪里？肉质转换。所以我现在吃下去不像鲈鱼，吃吃看就知道了。我要讲一下，我一吃，哎呦，要赶快的。对对对。嗯，应该可以吃出那个差异性。嗯。一般鲈鱼松散，比较松散细致，但这个跟一夜干又不一样，不一样，而且你应该你可以吃到一股淡淡的奶香味，很好吃耶。其实你如果把眼睛咬定也不一样，你把眼睛闭起来，你会感觉你在吃蟹肉，有像有有像哈，用闭起来，我眼睛张开也觉得你长不像蟹而已，长得像蟹肉。对，我们在吃鲈鱼哦，一般最常的，我们鲈鱼拿来煎都比较少了，对，都是蒸蒸的。没办法煎，所以你去吃鲈鱼的时候，就是表面上吃起来，但是很细致。但首先，鲈鱼的油脂感没有这个这么好。对，没错。鲈鱼在吃的时候，它就是软软的，然后绵绵的。但这个呢，很像北海道花鱼的叶干，一样。它有油脂感，然后有一点焦香味，然后吃起来有点 Q 弹。对对，所以这是鲈鱼没有的口感。对，对啊。来，这个好。这道菜要慎重跟你介绍一下，这个只有在我们产地你才可能吃得到。那什么？这个是石目鱼的胃，胃囊，三百一根。三百一根。对。啊，这一只鱼就一条，就一颗。一颗而已。所以这一盘大概有四五百条，四五百只鱼。哇，这个很奢侈啊！你都有藏，都店里面都有卖吗？不见得，因为这种东西哈，可遇不可求。哦。它吃起来口感是 Q 弹。对，很多人都把它误会成龙珠了，它是脆的，它那个脆要咬碎，它的那个鱼的汤汁是很舒服的。对，啊，里面又加了我最喜欢的白胡椒，我就是是是是，虽然很顺口，然后它不会腥，因为一般很多人可能碰到内脏都会觉得说会腥啊，对，完全没有啊，这不是重点，来，这道干什么？到底要这边干嘛？因为哈，很多人夹不起来。它的肉 Q 弹到说你用筷子夹不起来，它是塑胶做的，是夹不起来。是是是，试试看。脆成这个样子，怎么会夹不起来？我跟你讲，夹东西哦，要手指要有力。我这只手这筷子，你会吃这一块，真的是内行。我们试鱼一定要试这一块。光是看目前在晃动的时候，你就觉得基本上小只的龙胆石斑，这个时候拿起来就散掉，散掉了，对不对？它的油脂也经过升华了吧？还在录啊？好吃，不一样啊，好吃。其实我一直希望说，大家是养一年养的时间，第一个避免掉所谓的风险成本，再来像我这只鱼养半年，我的养殖方式是，我养鱼养半年，让土地休息半年。好，所以为什么要研发这一只？其实，如果我们有能力把一公斤的鱼变得比一百公斤的更好吃，我们为什么要去养一百公斤？其实也不瞒你说啦，你刚才讲什么？我没有在听。哦，是，准备在讲。因为不是，因为它的那个肉质啊，它单讲我隐约有听，但是我的嘴巴里面还是停留在那个鱼本身的甜味，然后鱼的这个肉的口感。那我常常在跟人家讲，什么叫做好吃？我觉得最好是只有一个。就是你吃了这一口之后，如果叫你现在马上去漱口，你不想去漱口，
嗯，因为你想啊，那个甜味一直留在嘴巴里面，然后这样，我小时候最常遇到这种事情，吃完那个哇，好好吃哦，然后那个嘴巴里面口那种齿颊留香，有没有？哇，好好啊！妈妈说，哎，你要睡觉了，去刷牙洗脸，我最痛。是，我们说它的那个油脂感呢、啊，当然它是油煎，你可能会觉得说哇，有一些好像是油煎那样，但。有没有？这个，这是它本身的鱼油出来的。因为你一般的油下去煎，你可以吃出油的腻味。是，但是没有哎，它就是那种鱼油香在嘴巴里。就是它本身自身的油脂。然后那个鱼油香在嘴巴里面，我跟你说，你相不相信？我到现在还留着哦。但它是慢慢在消失当中，但是你就会觉得那个回甘的甜是舒服，而在嘴巴里面就一直停在这个地方。哎呦，这个跟鱼介的干煎龙胆石斑呐、啊，哇！它除了能够凸显煎鱼的焦香味之外啊，它的肉质哦是扎实又鲜甜啊，太好了！我想今天就来做一道菜来感谢大哥，让我见识到这么特别的熟成技术啊！这道菜啊是我在希腊学过的希腊菜，简单的把蒜片、辣椒、香菜放进锅里呢，再把煎过的鱼放进去，这么微煮一下哦。好，大哥，你要期待啊！来试试看，试试看，来。很结实的，嗯，真的好不好吃？还不错哦，嗯，整个蒜头香气就进去了，嗯，还有香菜，我喜欢这种，就是你知道它过度烹调其实还好，对不对？它把让它油脂整个有不一样的层次出来，因为我们其实。我们刚刚在煎的时候，已经把它的油要煸蒜的时候，把油大概倒掉了大概70%，对不对？那你现在吃的时候，这些的油其实就是鱼本身的油。因为我这只鱼它油脂很多啦，那有些人会觉得腻口，嗯，但是有这些蒜头啊跟香菜，嗯，煮进去之后，风味不一样，好吃，可以哈，嗯，好吃。